千里眼，你着看雨星，顺风雨，你着听雨鸣。我这次妈祖出门，特别帮妈祖设计的。安尼哦，我想讲，其他的庙拢有一个专属伊的神明的金牌，那我想说就设计三个这个金牌，属于我们太平妈的，我们西罗妈祖。像咱妈祖为甲清朝的时阵就册封到天后，所以我就用较传统的对香龙、香珠代表讲妈祖的地位崇高。是是。那凤凰和牡丹呢？因为凤凰是女中之圣，是牡丹又开。在春天又代表富贵，所以可以显现妈祖的尊贵性。那最重要的，我的感觉就是，因为我们妈祖自号太平，然后在咱汉书里面有一个太那个什么太平有相，五谷丰登。那我也觉得五谷丰登与咱西雷是竞彩，所以我们每年我们西罗妈太平妈在那个什么这个时间弄一尊敬，他就是太平有相，五谷丰登，代表我们太平妈的意思。OK。看这金牌吼，看到这个跟妈祖动作妈妈同款。永斌，有啥物歌头送给这位林先生吗？有一条歌是我专辑内底一首歌，我觉得非常有意义，叫做《千里眼》啊。哦，你妈祖身躯边迄两条千里眼顺风呢？对，歌都叫做千里眼哦。对，来送我大家好，来，千里眼。庙埕顶青青，石狮子有寂寞的表情，神明不敢来做见证，暂时吹落咱的誓言，千里眼，你着看雨星。顺风雨，你着听雨鸣，为着爱我愿意来承担一切的不幸，等你出现定着情，风啊风啊静，啊风啊停，让你的情世分的甲袂轻，千里眼，你着看雨星，顺风雨，你着听雨鸣，为着爱，我愿意来承担一切的不幸，等你出现定。有情，风啊风啊情，啊风啊停，欠你的情债，恨的甲袂停。谢谢。陈立干。